车子的电瓶经常没电打不着火是什么原因？刚好有个粉丝说他的车也有这个毛病，今天我过来看看能不能给他修好。就这台车是吧？对。我们上车先打火试试。看到没有？明显是电瓶没电了。我们先用这个应急电源给它搭电搭着火，再来检查。OK， 打着了，你看问题的原因找到了，这个灯亮了，说明它的发电机不发电。我们先用一个万用表测一下它的发电量。你看，现在只有12伏多，正常来说应该有13伏多才对，说明是它的发电机不发电。那下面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发电机给它拆出来，看看里边是什么情况。先把皮带拿掉。这个就是发电机，下面我们给它分解开，看看里边是什么问题。OK， 你看这个是碳刷架，这个滑环现在看上去就挺脏的，不知道是不是这里的问题。我们继续给它分解，看看里边有没有什么问题。现在发电机已经打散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是发电机的转子，这个是发电机的定子。转子转动切割磁力线就会产生交流电，然后经过这个整流器把交流电转化为直流电，最后供车上的用电器去使用。这个就是汽车发电机的工作原理。那刚才我已经测量过了，转子、定子以及整流器上的二极管都没有问题，唯一有问题的是这个位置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转子的滑环上面已经磨出了很多铁粉了，看到没有？而且这个滑环这里凹槽特别深，凹槽太深的话就会导致这个碳刷跟滑环之间接触不好，最终就会出现发电机不发电的情况。那遇到这种情况，你去 4S 店或者修理厂，他们会告诉你没得修，需要更换整个发电机。这个发电机价格特别昂贵，要3、4千块钱。今天呢，我们不换它，试试看能不能修好。这样的话，又可以帮车主省下不少钱。我们用细砂纸把这个滑环给它打磨一下。好，这个滑环现在已经清理干净了，这个凹槽也基本上磨平了。下面我们把发电机组装回去，然后装车看看效果。好，发电机组装好了，接下来装车。好。这个发电机已经全部装好了，下面我们进车里面启动，看看刚才那个电瓶的报警灯会不会熄灭。一会儿如果熄灭的话，老铁们帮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你看，就是这个灯，它会不会熄灭呢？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。看到没有，已经熄灭了。我们再到外边去测一下发电量，刚才是12伏多，我们修完之后看看发电量是多少。你看。已经变成13伏多了，这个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以后有汽车的问题都可以来找我。